快点，别磨磨蹭蹭的，中午没吃饭还是咋的？这么大点的东西都搬不动了。喂，啊，洗脚呀，行，那老地方见。好，我忙完这单就过来。哎，快点走。老公，能不能休息一下？我都搬了10几楼了，实在是太累了。这马上就到了，你磨磨蹭蹭干啥呢？耽误我洗脚，快点！老板，冰箱到了。哦，来了。不是我说你老板，你们小区停电不提前说一声，让我们把冰箱自己扛上14楼呀？哎呦，不太好意思啊，这电梯停电，物业也没通知我，快进来吧。给你放哪儿？放里面就可以了。小心着点，别把冰箱磕了。不是你倒是搭把手呗。不用，他自己能搬动。来，慢点啊，妹子。慢点啊。你小心着点，别把冰箱弄坏了。我跟你说。小心，妹子。多少钱啊？那个老板，一共是2800。2800是吗？对。哦，这里有3000块钱，多的200啊，当你们的辛苦费了。来，妹子你拿好。行了，在这好好给老板装冰箱，我先去洗脚去了。哎，老公，能不能给我100块钱？孩子的纸尿裤没了，我忙完这单啊，去给他买点。100块钱，我前2天不才给你50吗？这么快就用完了？在这好好装冰箱，这点钱都不够我洗2次脚的。行了，妹子，你快起来休息休息。哎呀，来喝瓶水。谢谢你姐，你真是个好人。不是，那个男的是你老公呀？是我老公。你长得这么漂亮，又这么能干，你怎么找了个那样的男人呀？不瞒你说，姐，我呀是农村的，我这个老公呀是亲戚朋友给我介绍的，我俩还有一个2岁的孩子，没办法，凑合着过吧。妹子，这一辈子那么长，你要凑合多久呀？他长那么大高个儿，这几十斤的东西让你一个女人抬，习惯了。来，这200块钱你快拿着。姐，你刚刚已经给过我钱了，这我不能收。那钱不都被那男的拿走了吗？你就收着吧，女人啊都不容易。行姐，那我就收下了，谢谢你。对了，你看这个冰箱给你装到哪儿啊？暂时先不装了吧，我厨房呀还有一些东西没收拾呢。行，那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走了啊。哎，妹子，你先等等。哎，这电梯也停电了，你顺手帮我把这个垃圾扔下去吧。这个垃圾？哎，姐，你这垃圾，我看是双鞋呀。你这个鞋看着好好的，就是有一点脏了，为什么要给它扔了呀？也不是特别好了，你看我刷了6、7遍呀，还是这个样子。我想着扔了算了吧。姐，你看你对我这么好，还给了我200块钱。不瞒你说，我们老家就是开干洗店的，对于这种翻毛皮、麂皮的鞋子呀，有一套自己独特的方法，几分钟啊就能给你刷得干干净净的。真的吗？那太好了，这双鞋子呀，买的时候还挺贵的，其实我也不太舍得扔。那你快给我讲讲呗。行，那我现在就给你讲一下，不管多贵的鞋子，用我这个方法，几分钟啊就能给你刷得干干净净的。以后咱们家里的鞋子脏了，千万不能用水泡，不然再贵的鞋子啊都要被您给泡坏了。如果说您的鞋尖、鞋后跟总是容易被蹭脏，孩子运动鞋的鞋边上总是容易啊给泡坏，那你一定不要着急扔，也不用拿去水洗，或者呢送去干洗店洗，一次啊就得花您大几十，去几次呢都够你买一双新的了。今天呢我就教给你一个简单的方法，不用流一滴汗，也不用沾一滴水，也能让你的鞋子呀焕然一新，柔软如初，就像刚买回来的一样。每天啊花半分钟就能够轻松的搞定。大家好，我是正经人，一个专注高端洗护鞋子10多年的手艺人。我啊来自农村，小时候呢家里穷，兄弟姐妹啊又多，15岁呢我就辍学打工，后来呀跟着我的哥哥学会了这门洗鞋手艺，靠着这门手艺啊我是成家立业。有了一点积蓄后呢，我和哥哥啊在老家开了一家洗鞋店，一干啊就是20多年。因为认真负责、诚信经营，店里啊积累了上千名的回头客。今天呢我就教给大家一个不沾水的鞋子清洁方法。
既简单又实用。如果您担心看一遍记不住的，可以点个赞收藏一下，方便随时复习。也别忘了转发给家人和朋友们，让他们呀也学一学。这个方法其实很简单，咱们清洁鞋子的时候啊，只要使用我们店里都在使用的这个麂皮刷就可以了，其他的什么都不需要了。我们专业人士家家户户啊都会用它。它呢靠的是静电吸附的原理，像这种褶皱都是用的榉木生胶，它不需要沾水，单刷几下就能够把鞋子上的脏东西啊给吸附走，干净的就像新买来的一样。像家里的运动鞋、勃肯鞋、雪地靴，不管你是翻毛皮、麂皮、磨砂皮、绒皮还是其他皮，都可以去用它刷。而且最重要的是啊，它还不会损害咱们的鞋面，就连橡胶鞋上面的黑印啊，也能给你刷得干干净净的。还没有试过的家人们，赶紧去试一下，每天呢花个半分钟，天天啊都能够穿新鞋，再也不用去干洗店花着冤枉钱了。如果说你们家还没有这个同款的麂皮刷，又不知道在哪里买的，出去买呢又怕买错的，可以点开我的头像，头像下方呢有一个橱窗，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趁着现在有活动，赶紧带回家试一试吧。其实家里到处都是宝，我不说呀，你肯定不知道，千万别错过了。特别是最后一个，第一个，家里羽绒服不要的毛领拆下来，在背面贴上双面胶，找一根棍子缠绕几圈，一个好用的鸡毛掸子就做好了。第二个，把不用的衣架剪断，两边向内折2个直角，然后把卷纸放进去，挂在卫生间，就是个好用的纸巾架了。第三个，用完的洗衣液空瓶子呀不要扔，用烧热的钉子在盖子上面扎满小孔，把手上也扎一个可以控制水流大小的浇花神器就做好了。第四个，喝完奶茶的吸管不要着急扔，先给它对折一下，剪开一个角，注意不要剪断，把另一侧竖着给它剪开。家里有什么需要封口的，都可以用这个方法，密封又防潮。第五个，破手套你可别直接扔了，将破手套像这样给它裁剪开，大皮圈拿来固定垃圾袋，这样袋子再也不会往下滑。指头部分可以拿来套在椅子脚上，既防滑又静音。扫把头上套一个指头，靠墙放就不会滑倒。拖把头掉了很容易刮手，套上指头就能有效防止刮手。手掌部分自带防滑颗粒，带上它开个罐头也特别轻松，做运动或者做农活也能防滑。手腕上面部分把它剪开，将它垫在菜板底下，就是个好用的防滑垫。这种小皮圈拿来绑个数据线，用着零零散散的东西简直太实用了。第六个，坏掉的电风扇外壳不要扔，拿几根绳子四周给它绑好固定住，再给它挂起来，多余的罩子都可以这样连接起来。平时洗好的鞋子这样晒老是晒不干，我们可以这样给它放上去，这样晒鞋子干得比较快，水就直接流下去了，下面还是个透风的，用它晾晒各种东西都很方便。第七个，易拉罐上的这个拉环从衣架上面给它穿过来，然后把另一件衣服呀给它挂上去。同样的方法我们可以多挂几件，这样挂衣服既省空间又方便。第八个，将废弃的茶叶盒变废为宝，找一块海绵，然后用双面胶给它贴到盖子后面，就可以把这个针呀都给它收纳在上面了。盒子里面呢可以放上线圈和工具，收纳起来一点也不凌乱。第九个，洗衣机排水管短了，流得满地都是水，在塑料瓶中间挖个洞，将洗衣机的出水管穿入塑料瓶洞内，把塑料瓶放在下水道里，这样水就不会流得到处都是了。第10个，大米袋上的提手拿工具插进去往外掰，提手就能轻松取下来。牛奶箱子别扔，把盖子剪下来放进去，可以起到加固的作用。将提手放上去，笔做记号，再拿刀给它剪开，然后沿着盖子开个小孔，将提手安装好，这样就得到了一个带把手的收纳盒，无论装什么都是好拿又好放。闲置的袋子底部安装上一个纸巾，倒着放进去，秒变悬挂式抽纸。第11个，喝完的牛奶盒别扔了，用来装肉，一盒正好是1次的量。牛奶盒里有一层铝钛箔，能起到抗菌和保鲜的作用，用夹子固定好，放冰箱保存，随用随拿，既方便又环保。直接把牛奶盒剪开，还可以当一个切肉的小砧板，
连洗菜板都省了。这第12个呀，才是咱们家中最常用到的。如果说这个视频您觉得有所帮助的话，也麻烦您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和大拇指。您的这个小小举动呀，对我来说真的是一个莫大的鼓励。同时呢，也祝您身体健康，万事如意，好运常伴。每次洗碗剩菜剩饭都很容易把下水道堵塞，在饮料瓶底部烫一些小孔，侧面也烫2个，方便挂绳。水槽边贴个挂钩，把制作好的饮料瓶挂上去，一个简单的滤网也就做好了。只要我们每次剩菜剩饭倒进去，就能自动沥水，清理起来也不脏手，再也不用担心下水道会堵塞。另外，再告诉大家一个秘密，咱们家中的油烟机、灶具还有炒锅，用久了之后呀，是不是表面全是厚厚的油垢，怎么刷都刷不掉？那大家也不用花大价钱去买什么清洁剂了，教给大家一个方法，只需要准备一个东西，就可以轻松的把油烟机、灶具清洗的跟新的一样了。那这个东西呢，就是咱们的油污克星火碱。使用方法非常的简单，只需要把火碱倒入盆子里边，再倒入70度以上的热水，然后将烟机、灶具给它放进去，浸泡20分钟左右，再拿抹布呀轻轻的一擦，就能跟新的一样了。那用完的火碱水呀，也不要浪费，把它装进喷壶里边，喷在油烟机还有墙面上，静置30分钟，再用抹布一擦呀，也可以立马洁净如新了。那这个火碱呢，不光可以去除油污，还可以解决下水道堵塞的问题。咱们家里的管道长期不清理，就会堆积油脂、毛发，还有各种脏东西。只需要将火碱呀倒进下水道的入口，再倒入开水，就能够瞬间软化溶解管道里面堵塞的油脂、毛发，还有各种脏东西，还能顺带的呀去除管道内壁附留的细菌、虫卵还有异味。像咱们家里啊，就建议2到3个月用上一次咱们这个火碱。关键是呀，它既便宜又好用。那如果您不知道从哪里可以买到咱们这个家庭专用火碱的，或者是怕买错的，可以点开我的头像，我主页橱窗里呀就是这个好东西。同时呢，我们也正在讲解火碱的正确使用方法，你们都可以进来看一看。刷100。不是师傅这么快就收100啊？哎，师傅别走，开吧，100就100。切，刷200。不是师傅刚不100吗？现在怎么就变200了？那我不是给你开了2次吗？啊，你这按次收费啊？哎呀，我这技术活，我可是专业的，靠这个手艺养家糊口呢。行吧，给你扫钱。来扫码吧。我过去了啊。哎，好嘞，收到了。哎，师傅等一下，我看这开锁挺简单的，叫我也学一下呗。你想学啊？对啊。那给你试试吧。哎，谢谢师傅。师傅你这也不行呀。哎呀，大哥，我学这手艺啊，都10几年的时间了，光那学费我就交了好几万了。这也不是说你这刷2下就能打开的，对不对？做人啊，可不能投机倒把啊。那师傅，你帮我把门打开吧。再给你打开。哎，对。行，看好了啊。刷100块。不是师傅，这咋还要钱呀？我刚不是给你200了吗？怎么还要100呀？大哥，你这门呀，我来回给你总共开了3次，一次啊是100块钱，你呀就给了我200块钱，还差100块钱没给我呢。来，扫码吧。还没有，我刚不是给你200块钱了吗？再说了，我一天也挣不了200呀，你刷3次就问我要300块钱，都快顶我2天工资了，你咋这么黑心的呢？大哥，不是我不讲道理，问题是你这门我就是给你开了3次呀，对不对？哎，我没钱，你赶紧走。行，你要这么说是吧？那100块钱呀，我也不要了。不是，你干啥？这锁我家门干啥？那你也没给我钱呀！你不赶紧别动！不是，走人！你俩在门口干啥呢呀？这是你谁呀你？师傅，怎么回事啊？你们怎么吵起来了？这是我弟弟，这是我家呀。这是你家呀？我跟你说，你弟呀打电话给我说他钥匙呀落家里面了，让我呢过来给他开锁。我呀总共是给他开了3次，一次是100块钱，他呀就给了我200块钱，还差100块钱没有给我呢。是他自己非说要学艺，结果啊还学不明白。啊？怎么开了3次呀？那你问问他吧。姐是这样的，我不看这师傅开锁挺简单的吗？
我就想着学一下，结果没学会，还把门给锁住了。然后我让他帮忙再开一次，他又问我要100块钱。那我前面都给他200了，我这100怎么可能给他呢？哦，原来是这样啊！不是我说你啊，弟，人家开锁是专业的，能让你几分钟就学会了。你天天净想那投机倒把的事情，咱这便宜能不占了？对呀，我那学费啊就花了好几万呢。行了行了，你赶紧给我忙你的去，这事儿我来处理。行吧。师傅，他还欠你多少钱啊？我呢，总共是给他开了3次啊，他还差我100块钱。哎，行。哎，不好意思啊，我接个电话。行。喂，啊，对，是我预约的12点上门清洗鞋子。什么？你来不了了？不是，你为啥来不了了呀？我明天还要等着这双鞋子去参加别人的婚礼呢，要加价，100块钱。不是，你这也太黑了。行了，你要来不了你就别来了。哎，久等了，妹子还差你100是吧？嗯，对。来，我扫你。过去了啊。好嘞，收到了。实在不好意思啊，我弟弟那个人就那样，但是他没啥坏心眼儿。没事，真能有啥事儿呀？啊，那没什么事儿，我就先进去了。哎，姐，我多嘴问你一句啊，我刚听你打电话说你找人上门清洗鞋还来不了，这是咋回事啊？哎，别说了，我不是预约的今天12点上门帮我清洗鞋子嘛，我明天着急去参加我好朋友的婚礼，结果呢，他说12点来不了了，改天再来。我说那不行呀，我着急。他说那你着急的话就加钱。这个人一点信用都不讲。姐，你先别着急，你看你今天这么好心，还把那100块钱给我了，我今天呢也不让你把那个钱白给我。我们家啊其实就是开干洗店的，对于什么类型的鞋子啊都能刷得干净。哦，真的吗？那个绒皮鞋能刷干净吗？我自己在家呀刷了7、8遍啊都刷不干净，但是那双鞋呀也挺贵的，我都不舍得扔。绒皮鞋啊，当然可以了，而且啊，我这个方法呢还不会损害咱们的鞋面，不管是多贵的鞋子啊，都能给你刷得干干净净的。要不这样，妹子，你领我上你们家看一眼，我给你好好说道说道。可以啊，请进。走。以后咱们家里的鞋子脏了，千万不能用水泡，不然再贵的鞋子啊都要被你给泡坏了。如果说您的鞋尖、鞋后跟总是容易被蹭脏，孩子运动鞋的鞋边上总是容易给泡坏的，那你一定不要着急扔，也不用拿去水洗或者送去干洗店洗，一次啊就得花您大几十，去几次呀都够你买一双新的了。今天呢，我就教给你一个简单的方法，不用流一滴汗，也不用沾一滴水，就能让你的鞋子呀焕然一新，柔软如初，就像刚买回来的一样。每天呢花上半分钟啊就能够轻松搞定。大家好，我是正经人，一个专注高端鞋子洗护10多年的手艺人。我呀来自农村，小时候呢家里穷，兄弟姐妹又多，15岁呢就辍学打工，后来呀跟着我的哥哥学会了这门洗鞋手艺，靠着这门手艺啊成家立业。有了一点积蓄后呀，我和哥哥在老家呢开了一家洗鞋店，一干啊就是20多年。因为认真负责、诚信经营，店里呀积累了上千名的回头客。今天呢，我就教给大家一个不沾水的鞋子清洁方法，既简单呢又实用。如果您担心看一遍记不住的，可以点个赞收藏一下，方便随时复习。也别忘了转发给家人和朋友，让他们呀也学一学。这个方法呀其实很简单，咱们清洁鞋子的时候，只要使用我们店里都在使用的麂皮刷就可以了，其他的呀什么都不需要了。我们专业人士啊，家家户户都会用它。它呢靠的是静电吸附的原理，像这种褶皱都是用的榉木生胶，它不需要沾水，单刷几下就能够把鞋子上的脏东西给吸走，干净的呀就像新买来的一样。像咱们家里的运动鞋、勃肯鞋、雪地靴，不管你是翻毛皮、麂皮、磨砂皮、绒皮还是其他皮，都可以去用它刷。而且最重要的是，它还不会损害咱们的鞋面，你看就连橡胶鞋上面的黑印啊都能给你刷得干干净净的。还没有试过的家人们啊，赶紧去试一下，每天呢花个半分钟，天天啊都能够穿新鞋，再也不用去干洗店花着冤枉钱了。如果说你们家还没有这个同款的麂皮刷，又不知道在哪里买的，出去买呢又怕买错的，可以点开我的头像，头像下方呢有一个商品橱窗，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趁着现在有活动，赶紧带回家试一试吧。刷100。不是师傅这么快就收100啊？哎，师傅别走，开吧，100就100。切。刷200。不是师傅刚不100吗？现在怎么就变200了？
那我不是给你开了2次吗？啊，你这按次收费啊？哎呀，我这技术活，我可是专业的，靠这个手艺养家糊口呢。行吧行吧，给你扫钱。来，扫码吧。我过去了啊。哎，好嘞，收到了。哎，师傅等一下，我看这开锁挺简单的，叫我也学一下呗。你想学啊？对啊。那给你试试吧。哎，谢谢师傅。师傅，你这也不行呀。哎呀，大哥，我学这手艺啊，都10几年的时间了，光那学费我就交了好几万了。这也不是说你这刷2下就能打开的，对不对？做人啊，可不能投机倒把啊。那师傅，你帮我把门打开吧。再给你打开。哎，对。行，看好了啊。上100块。不是师傅，这咋还要钱呀？我刚不是给你200了吗？怎么还要100呀？大哥，你这门呀，我来回给你总共开了3次，一次啊是100块钱，你呀就给了我200块钱，还差100块钱没给我呢。来，扫码吧。还没有，我刚不是给你200块钱了吗？再说了，我一天也挣不了200呀，你刷3次就问我要300块钱，都快顶我2天工资了，你咋这么黑心的呢？大哥，不是我不讲道理，问题是你这门我就是给你开了3次呀，对不对？哎，我没钱，你赶紧走。行，你要这么说是吧？那100块钱呀，我也不要了。不是，你干啥？这锁我家门干啥？那你也没给我钱呀？你赶紧别动！不是，走人！你俩在门口干啥呢呀？这是，你谁呀你？师傅，怎么回事啊？你们怎么吵起来了？这是我弟弟，这是我家呀。这是你家呀？我跟你说，你弟呀打电话给我说他钥匙呀落家里面了，让我呢过来给他开锁。我呀总共是给他开了3次，一次是100块钱，他呀就给了我200块钱，还差100块钱没有给我呢。是他自己非说要学艺，结果啊还学不明白。啊？怎么开了3次呀？那你问问他吧。姐是这样的，我不看这师傅开锁挺简单的吗？我就想着学一下，结果没学会，还把门给锁住了。然后我让他帮忙再开1次，他又问我要100块钱。那我前面都给他200了，我这100怎么可能给他呢？哦，原来是这样啊！不是我说你啊，弟，人家开锁是专业的，能让你几分钟就学会了。一天天净想那投机倒把的事情，咱这便宜能不占了？对呀，我那学费啊就花了好几万呢。行了行了，你赶紧给我忙你的去，这事儿我来处理。行吧。师傅，他还欠你多少钱啊？我呢总共是给他开了3次啊，他还差我100块钱。哎，行。哎，不好意思啊，我接个电话。行。喂，啊，对，是我预约的12点上门清洗鞋子。什么？你来不了了？不是，你为啥来不了了呀？我明天还要等着这双鞋子去参加别人的婚礼呢，要加价，100块钱。不是，你这也太黑了。行了，你要来不了你就别来了。哎，久等了，妹子还差你100是吧？对。来，我扫你。过去了啊。好嘞，收到了。实在不好意思啊，我弟弟那个人就那样，但是他没啥坏心眼儿。没事儿，这能有啥事儿啊？啊，那没什么事儿，我就先进去了。哎，姐，我多嘴问你一句啊，我刚听你打电话说你找人上门清洗鞋还来不了，这是咋回事啊？哎，别说了，我不是预约的今天12点上门帮我清洗鞋子嘛，我明天着急去参加我好朋友的婚礼，结果呢，他说12点来不了了，改天再来。我说那不行呀，我着急。他说那你着急的话就加钱。这个人一点信用都不讲。姐，你先别着急，你看你今天这么好心，还把那100块钱给我了，我今天呢也不让你把那个钱白给我。我们家呀其实就是开干洗店的，对于什么类型的鞋子啊都能刷得干净。哦，真的吗？那个绒皮鞋能刷干净吗？我自己在家呀刷了7、8遍啊都刷不干净，但是那双鞋呀也挺贵的，我都不舍得扔。绒皮鞋啊，当然可以了，而且啊，我这个方法呢还不会损害咱们的鞋面，不管是多贵的鞋子啊，都能给你刷得干干净净的。要不这样，妹子，你领我上你们家看一眼，我给你好好说道说道。可以啊，请进。走。以后咱们家里的鞋子脏了，千万不能用水泡，不然再贵的鞋子都要被你给泡坏了。如果说您的鞋尖、鞋后跟总是容易被蹭脏，孩子运动鞋的鞋边上总是容易给泡坏的，那你一定不要着急扔，也不用拿去水洗或者送去干洗店洗，一次啊就得花您大几十，去几次呀都够你买一双新的了。今天呢，我就教给你一个简单的方法，不用流一滴汗，也不用沾一滴水，就能让你的鞋子呀焕然一新，柔软如初，就像刚买回来的一样。
每天呢花上半分钟啊就能够轻松搞定。大家好，我是正经人，一个专注高端鞋子洗护10多年的手艺人。我呀来自农村，小时候呢家里穷，兄弟姐妹又多，15岁呢就辍学打工，后来呀跟着我的哥哥学会了这门洗鞋手艺，靠着这门手艺啊成家立业。有了一点积蓄后呀，我和哥哥在老家呢开了一家洗鞋店，一干啊就是20多年。因为认真负责、诚信经营，店里呀积累了上千名的回头客。今天呢，我就教给大家一个不沾水的鞋子清洁方法，既简单呢又实用。如果您担心看一遍记不住的，可以点个赞、收藏一下，方便随时复习。也别忘了转发给家人和朋友，让他们呀也学一学。这个方法呀其实很简单，咱们清洁鞋子的时候，只要使用我们店里都在使用的麂皮刷就可以了，其他的呀什么都不需要了。我们专业人士啊，家家户户都会用它。它呢，靠的是静电吸附的原理，像这种褶皱都是用的榉木生胶，它不需要沾水，单刷几下就能够把鞋子上的脏东西给吸走，干净的呀，就像新买来的一样。像咱们家里的运动鞋、勃肯鞋、雪地靴，不管你是翻毛皮、麂皮、磨砂皮、绒皮，还是其他皮，都可以去用它刷。而且最重要的是，它还不会损害咱们的鞋面。你看，就连橡胶鞋上面的黑印啊，都能给你刷得干干净净的。还没有试过的家人们啊，赶紧去试一下。每天呢，花个半分钟，天天啊都能够穿新鞋，再也不用去干洗店花着冤枉钱了。如果说你们家还没有这个同款的麂皮刷，又不知道在哪里买的，出去买呢又怕买错的，可以点开我的头像，头像下方呢有一个商品橱窗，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趁着现在有活动，赶紧带回家试一试吧。走快一点，中午没吃饭吗？一个冰箱都搬不动。喂，正桑拿呀，可以。好，老地方见。你们都到了，行，我把这单弄完，马上就过来。好，快一点。老公，这个冰箱也太重了，我都已经搬了10多楼了，我能不能休息一会儿啊？休息什么休息？这马上就到了，快点。老板，冰箱到了。来了。不是我说你啊，老板，你们小区停电不给我提前说一声，我们这搬14楼自己爬上来的。哎呀，实在不好意思，真是辛苦你们了。那给你放哪儿啊？放这儿吧。快点进来。哎呀，你怎么也不帮把手啊？不用，他自己能搬动。走快点，小心别把冰箱弄坏了，我跟你说。慢点，妹子。慢点，别把冰箱弄坏了。老板，冰箱加上搬运费，一共1800。1800，好。来，这是2000块钱，你拿。这是2000块钱，我们电梯停电了，我也没提前给你说，那200块钱就当做是辛苦费了啊。行，那谢谢老板了，你留着给老板冰箱装好，我先走了。老公，又有啥事？能不能给我100块钱啊？孩子的纸尿裤用完了，我忙完这单我去给他买点儿。我前2天不才给你50吗？又要钱，这点钱也就够我挣2次桑拿的。行了，把冰箱装好，我先走了。哎呀，妹子，你快起来休息休息吧。来，这有一瓶水，你快喝喝。谢谢姐，你真是个好人。哎，不是，那是你老公呀？是我老公。你怎么嫁了个这么个人呀？我这老公啊，是我亲戚给我介绍的，我俩的孩子啊都2岁多了，没办法，凑合着过吧。哎呀，凑合着过，哎，这以后日子还长着呢。你看他刚才那大一个体格，哎。这几10斤的东西他不背，他让你一个小姑娘背，这也太不是个东西了。习惯了嘛。哎，这样，我这200块钱你拿着。姐，你刚已经给过我钱了呀，这200块钱我不能收。哎呀，你拿着吧，刚给的钱不让他全拿走了吗？拿去蒸桑拿了。好家伙，哎，你问他要100块钱买个尿不湿的钱都不给你，快拿着，这人也太不是个东西了。谢谢姐，那我就收着了啊。收着吧。姐，那你看这个冰箱给你放哪儿啊？放啊。哎呦，我那厨房呀还没弄好，要不然过2天来装吧，也不着急。行，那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走了啊。哎，妹子，你走的时候呀，顺便帮我把这个锅给扔了吧。这个锅，
姐，你这个锅看着好好的，为什么要扔啊？而且我掂着还挺沉的，应该是口好锅吧？哎，不瞒你说，这锅呀，我买的时候是挺贵的。你看它，这里里外外呀，全是这些黑污垢。我早上用钢丝球洗洁精刷了一早上，那都没用。哎，做出来的饭、熬出来的汤呀，都是黑色的。哎呀，丢了算了。姐，我跟你说，像这种锅底的黑油垢，包括你像锅里面烧焦了呀，你拿那钢丝球和洗洁精啊，是根本刷不掉的。哎呦，你还懂这个呢？姐，不瞒你说，我之前啊就是干家政服务的，这不是最近淡季没什么活吗？我这才出来兼兼职，送送货啥的。哦，那你看我这个黑油垢，它能刷掉不？姐，这肯定可以的。我们家政服务人员内部啊有一个自己的小方法，对于清理这些锅底的黑垢，包括像抽油烟机上面的顽固油渍啊，都特别的有一套。哎呦，那你快把这个方法告诉我呗。对了，姐，你们家有那个白醋没有啊？白醋，我家厨房有，走这边。行，来，妹子，哎，这白醋刚好在这儿，你看这个可以不？姐，这个白醋啊就可以，不管什么白醋都可以。这个白醋啊，在清理这些锅底的黑垢，包括像抽油烟机上面的顽固油渍啊，都特别的有用。这个啊，一般人还不知道呢。哎呦，你别说，这白醋呀有这么大的作用，我还真不知道。要不这样，姐，你先去休息2分钟，我马上啊就给你弄好了。哎呦，那太谢谢你了。没事儿。这个我们每天用的这个醋呀，在清理这种锅底黑垢和抽油烟机里的顽固油渍上，竟然有这么大的作用，一会儿啊，你一定会大吃一惊。很多朋友在家里面吃完饭都第一时间的去洗锅，但是我敢说，100个人里面有99个人啊都洗错了，难怪洗出来的锅呀，不仅到处是划痕，还粘锅。如果说您家里有烧黑的锅子、烧焦的锅底、生锈的铁锅，您觉得洗不干净的，用钢丝刷刷了有划痕的，千万不要以为是自己家里的锅旧了、报废了，就直接给它扔掉了。你只要记住我的这个方法，让你洗出来的锅呀，都是锃光瓦亮的，就算是用了几十年的老锅，也能洗得跟新的一样。今天呢，我就冒着被我们同行骂的风险，把我们行业内部这个方法呀，免费的分享给大家。用醋啊，几分钟就可以搞定了。那在分享之前呢，也麻烦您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一个不要钱的小爱心和大拇指来支持一下。同时呢，把这条视频转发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们，我们啊一起让更多的人学会醋呀，咱们有了，那油的克星是什么？哎，就是这个火碱。今天呢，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用火碱和醋清除这些重油污。咱们在操作的时候啊，一定要记得戴上手套。先把火碱倒在盆子里，加1小盖醋，再倒入热水化开。记住啊，一定要用热水。然后呢，把锅放在这个盆里面，还有需要清洗的灶头、灶具、厨具都给它放进去，让它啊浸泡一会儿。泡上半个小时之后啊，你就会发现油垢变软了。我们只需要呢用湿毛巾一擦就可以了，是不是看起来跟新的一样？那泡完的火碱水啊，咱们也不要给它浪费了，把它呢装进喷壶里面。有很多不能浸泡的东西，比如说抽油烟机、墙面还有灶台，哪里油污比较重，咱们呢就给它喷到哪里，静置一会儿，再用抹布啊轻轻给它一擦，马上啊就干干净净的了。其实啊，火碱不光光可以清除重油污，还可以解决下水道堵塞的问题。如果家里的下水道长期的不清理，就会堆积毛发和油脂，还时不时的会发出异味和小飞虫。直接往这个下水口里面倒上火碱，再用开水给它一冲，瞬间就能够疏通下水道，里面的油污、虫卵都会被一并带走。你们学会这个方法以后啊，咱们回家一定要试一试。建议每隔上2个月用上一次这个火碱，把家里面这些重油污的地方清洗一遍，下水道疏通一次。这个火碱呢是既便宜又好用，清洁一次才不到1个鸡蛋的钱。如果你不知道在哪里可以购买这种家庭专用的清洁火碱，或者担心买错的，可以点开我的头像，主页商品橱窗里啊就有这个好东西。同时我们的直播间也正在详细的讲解火碱的正确使用方法，大家一起去看一看吧。走快一点，中午没吃饭吗？一个冰箱都搬不动。喂，啊，正桑拿呀，可以。好，老地方见。啊，你们都到了，行，我把这单弄完，马上就过来。好好，快一点。老公，这个冰箱也太重了，我都已经搬了10多楼了，我能不能休息一会儿啊？休息什么休息？这马上就到了，快点。老板，冰箱到了。来了来了。不是我说你啊，老板，你们小区停电不给我提前说一声，我们这搬14楼自己爬上来的。哎呀，
实在不好意思，真是辛苦你们了。那给你放哪儿啊？放这儿吧。快点进来。哎呀，你怎么也不帮把手啊？哎，不用，他自己能搬动。走快点，小心别把冰箱弄坏。我跟你说。慢点，慢点，妹子。慢点，别把冰箱弄坏了。老板，冰箱加上搬运费，一共1800。1800，好。来，这是2000块钱，你拿。这是2000块钱，我们电梯停电了，我也没提前给你说，那200块钱就当做是辛苦费了啊。行，那谢谢老板了，你留着给老板冰箱装好，我先走了。老公，又有啥事儿？能不能给我100块钱啊？孩子的纸尿裤用完了，我忙完这单我去给他买点儿。我前2天不才给你50吗？又要钱，这点钱也就够我蒸2次桑拿的。行了，把冰箱装好，我先走了。哎呀，妹子，你快起来休息休息吧。来，这有一瓶水，你快喝喝。谢谢姐，你真是个好人。不是，那是你老公呀？是我老公。你怎么嫁了个这么个人呀？我这老公啊，是我亲戚给我介绍的，我俩的孩子啊都2岁多了，没办法，凑合着过吧。哎呀，凑合着过，哎，这以后日子还长着呢。你看他刚才那大一个体格，哎，这几十斤的东西他不背，他让你一个小姑娘背，这也太不是个东西了。习惯了嘛。哎，这样，我这200块钱你拿着。姐，你刚已经给过我钱了呀，这200块钱我不能收。哎呀，你拿着吧，刚给的钱不让他全拿走了吗？拿去蒸桑拿了。好家伙，哎，你问他要100块钱买个尿不湿的钱都不给你，快拿着，这人也太不是个东西了。谢谢姐，那我就收着了啊。收着吧。姐，那你看这个冰箱给你放哪儿啊？放啊。哎呦，我那厨房呀还没弄好，要不然过2天来装吧，也不着急。行，那没什么事的话，我就先走了啊。哎，妹子，你走的时候呀，顺便帮我把这个锅给扔了吧。这个锅，姐，你这个锅看着好好的，为什么要扔啊？而且我掂着还挺沉的，应该是口好锅吧？哎，不瞒你说，这锅呀，我买的时候是挺贵的。你看它，这里里外外呀，全是这些黑污垢。我早上用钢丝球洗洁精刷了一早上，那都没用。哎，做出来的饭、熬出来的汤呀，都是黑色的。哎呀，丢了算了。姐，我跟你说，像这种锅底的黑油垢，包括你像锅里面烧焦了呀，你拿那钢丝球和洗洁精啊，是根本刷不掉的。哎呦，你还懂这个呢？姐，不瞒你说，我之前啊就是干家政服务的，这不是最近淡季没什么活嘛，我这才出来兼职送货啥的。哦，那你看我这个黑油垢，它能刷掉不？姐，这肯定可以的。我们家政服务人员内部啊有一个自己的小方法，对于清理这些锅底的黑垢，包括像抽油烟机上面的顽固油渍啊，都特别的有一套。哎呀，那你快把这个方法告诉我呗。对了，姐，你们家有那个白醋没有啊？白醋，我家厨房有，走这边。行，来，妹子，哎，这白醋刚好在这儿，你看这个可以不？姐，这个白醋啊就可以，不管什么白醋都可以。这个白醋啊，在清理这些锅底的黑垢，包括像抽油烟机上面的顽固油渍啊，都特别的有用。这个啊，一般人还不知道呢。哎呦，你别说，这白醋呀有这么大的作用，我还真不知道。要不这样，姐，你先去休息2分钟，我马上啊就给你弄好了。哎呦，那太谢谢你了。没事儿。这个我们每天用的这个醋呀，在清理这种锅底黑垢和抽油烟机里的顽固油渍上，竟然有这么大的作用，一会儿啊，你一定会大吃一惊。很多朋友在家里面吃完饭都第一时间的去洗锅，但是我敢说，100个人里面有99个人啊都洗错了，难怪洗出来的锅呀，不仅到处是划痕，还粘锅。如果说您家里有烧黑的锅子、烧焦的锅底、生锈的铁锅，您觉得洗不干净的，用钢丝刷刷了有划痕的，千万不要以为是自己家里的锅旧了、报废了，就直接给它扔掉了。你只要记住我的这个方法，让你洗出来的锅呀，都是锃光瓦亮的，就算是用了几十年的老锅，也能洗得跟新的一样。今天呢，我就冒着被我们同行骂的风险，把我们行业内部这个方法呀，免费的分享给大家。用醋啊，几分钟就可以搞定了。那在分享之前呢，也麻烦你用发财的小手给我点一个不要钱的小爱心和大拇指来支持一下。同时呢，把这条视频转发给身边的家人和朋友们，我们啊一起让更多的人学会醋呀，咱们有了，那油的克星是什么？哎，就是这个火碱。
今天呢，我就给大家演示一下如何用火碱和醋清除这些重油污。咱们在操作的时候啊，一定要记得戴上手套。先把火碱倒在盆子里，加一小盖醋，再倒入热水化开。记住啊，一定要用热水。然后呢，把锅放在这个盆里面，还有需要清洗的灶头、灶具、厨具都给它放进去，让它浸泡一会儿。泡上半个小时之后啊，你就会发现油垢变软了。我们只需要呢用湿毛巾一擦就可以了，是不是看起来跟新的一样？那泡完的火碱水啊，咱们也不要给它浪费了，把它呢装进喷壶里面。有很多不能浸泡的东西，比如说抽油烟机、墙面还有灶台，哪里油污比较重，咱们呢就给它喷到哪里，静置一会儿，再用抹布轻轻给它一擦，马上就干干净净的了。其实火碱不光光可以清除重油污，还可以解决下水道堵塞的问题。如果家里的下水道长期的不清理，就会堆积毛发和油脂，还时不时的会发出异味和小飞虫。直接往这个下水口里面倒上火碱，再用开水给它一冲，瞬间就能够疏通下水道，里面的油污、虫卵都会被一并带走。你们学会这个方法以后咱们回家一定要试一试。建议每隔上2个月用上一次这个火碱，把家里面这些重油污的地方清洗一遍，下水道疏通一次。这个火碱呢是既便宜又好用，清洁一次才不到1个鸡蛋的钱。如果你不知道在哪里可以购买这种家庭专用的清洁火碱，或者担心买错的，可以点开我的头像，主页商品橱窗里就有这个好东西。同时我们的直播间也正在详细的讲解火碱的正确使用方法，大家一起去看一看吧。